这个想法。我这个人个性不是这样的，我不爽的话真的是不爽，我要爽的话看对眼，没有钱都没有关系，桌球我也是这样啊。对，这个老板跟我对眼了、啊，叫我去捧场，没有钱没有关系的，如果不对眼，你再多钱拿给我都不去、我是这样的一个人，一个个性。然后我觉得哎，他也很照顾我，以前在杨登魁杨大哥那边，杨老板那边，然后我常常包秀嘛，那有时候我因为我跟杨老板也一段时间，好跟在他身边也一段时间，然后那个时候包秀的时候都有夏玲玲，然后都就有我那一档秀，就然后在一起日久生情了，我觉得是这样，看对眼。有很长一段时间吗？很长，我们两个好像交往了五年，交往五年，这个五年当中应该会结婚的，结果没结，没有结婚，没有结婚，我也是这样，宝花款款的又走了，也没回头就对了。对对对，是你自己离开他的，我自己离开，所以他，因为我觉得我还是不适合他，没有照他的要求达到那个目的，那他要求很多，要压力很大，那我就受不了，我就离开了。可是我在他身上，在这我这一辈子的中间是一个转捩点。当时他比较有名吗？他很有名啊，那很红啊，夏玲玲比你红，对不对？什么？我只是这个啊啊！那个时候我差不多有跟他在一起五年时间，我都不演戏哦，我都不演戏哦。那现在我不演戏，我专职的为他当他的经纪人，替他安排戏约，替他安排秀啊，安排什么东西都我来安排，他的舞台整套节目都是我在设计。真的？对。那演艺圈会不会认为说龙少华是在沾他的光？很多人是认为是这样，可是我没有，我也是靠劳力啊，我在替他安排事情，我在替他妈他的那个时候秀场有很多黑社会的东西，都是我在出面的。去谈判，帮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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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很多。那我就在互相了哈，我觉得是这样。那我专职嘛，他在赚钱嘛，那我专职在旁边。所以你后来真的有跟曹启泰聊起这些事啊？我在想夏玲玲，照夏玲玲的个性，他也应该会跟他谈这个事情。所以你跟启泰哥聊的时候，他表情有很尴尬吗？不会很尴尬，我们两个很自然。那你跟曹启泰说，哎，你怎么承担得起那个压力的时候，他就说他可以。哎，他说他在做功德嘛，他自己承担就。天哪，不会啦，曹启泰，我觉得他也活得。那你跟夏玲玲这一段当时很轰动吗？还蛮轰动的啦，哇，蛮轰动。那分手的时候，难道他没有天涯海角的找你吗？我觉得夏小姐她也是一个很潇洒的一个人，她也就没回头了。她认为我既然是这样子的话，那么就算了嘛。所以算这样算和平分手吗？和平分手，和平分手。我也是一样一个人的，包括宽宽的，放在车上。我在车上，哎，我那时候有大的一部，我说唯一的我要求就是那一部那个 Volkswagen 的旅行车给我开。那个是老车，差不多十几年的老车。那我就看那一部，我就在车上睡觉，在车上，然后就看那一部。然后洗澡呢，我晚上就跑到那个华视大楼哈，晚上三更半夜没有人嘛，就有一个门口管理员在嘛，然后我就跟他借厕所，然后在里面洗澡换裤子，这样也没什么钱了。那后来就有个好朋友，那办公室就借我住，才有地方住这样。而不在车上，我都开到那小巷子里面去，然后窝在车里面睡。离开夏玲玲的时候是这样。你真的很会过这种浪子的生活。我觉得我的适应力蛮强的，就是说的环境给我的，我从小就是这样子，所以说我看人家脸色长大，所以说我一直很心里我就不喜欢我在外面工作，所以说我跟我老婆讲，我一回家，你在什么不舒服不愉快的事情，你不能摆脸色给我看。那还要摆给大家，你老婆压力好大。我说不行，他需要白给某人。我说不行，我说绝对不行。我在家里面，我在外面工作，看见脸色，我一回到家，你要笑脸迎我，不能给我脸色给我。所以你老婆再怎么不高兴，就不能脸色给我看。他老婆应该常常要脸色给我看，马上翻脸。对啊，或者在家捶墙啊。我告诉你，我只要一翻脸啊，那脸色给我看，我只要一翻脸，我就会翻脸。因为是我没办法想象的范围。像我这种老公多好啊，是这样。可是我。不是很有情调的一个老公，像什么情人节啊，像什么圣诞节啊，什么结婚纪念日啊，什么什么他的生日啊，我的生日，小孩生日，我从来一概不记得。小孩生日呢？我不会记。那怎么办？因为我觉得这个是你生活圈子里面最小的一种点滴而已，那就不重要。不重要。所以你的好就是我觉得过活生活，赚钱是最重要。赚钱最重要。对对对。龙少华不排除发展婚外情。戒掉酒，然后不喝酒，然后不玩女人，这个没有答应，色没有啊。
色还没长好，都没有。色最爱还是会发生的，爱有可能，可是我不敢保证，但是我尽量避免。是。秀贤就是在家里面跟他们在一起玩这样子，有一阵子就是我太忙了，然后跟小孩子有点距离，然后这个我们美人啊，虞美人那个时候我去上节目，他就跟你讲说你跟小孩的互动怎么样，我才发现说我一出去拍戏三个月两个月回来，小孩看到我说哦爸爸你回来，就这样，他认为这个人有没有回来都一样，那我觉得有点生疏。我现在所有的时间就放在他们，重心放在他们身上。然后你不出去喝酒了？不要不要。然后你这辈子是一个赌鬼吗？赌鬼，我现在打卫生麻将，300、100。以前赌有赌的很大吗？烂赌。我那时候在赌场赌的时候，我还占位置。占位置，所谓占位置，就是我已经打了三天三夜，受不了了，要回家去睡一下。可是我又舍不得把我这个位置让给别人去赌。那怎么办？所以说请内场的人帮我垫脚。赌我的，你帮我赌，这样，等我睡醒再来。为什么好玩？就烂赌。那有没有欠很多钱？欠很多钱。那我现在恶习都改掉了吗？所以我现在恶习通通改，我是300、100，还跟这个圈外的这个欧巴桑啊、老师啊打牌，没有利害关系，300、100打不死人嘛。啊，对不对？所以人家说年轻的时候玩一玩也没什么不好，因为老了就会回来。是你要活得过来啊，万一那时候就活不过去。万一这个习惯改不掉怎么办呢？嗯，对不对？有人到50岁还在烂赌，赌到人生毁灭的。对呀，对呀，就是不一定过得去。我现在不会赌，像你这样过得去，真的浪子回头很难。所以你完全就是自己觉悟嘛？那时候觉悟，自己觉悟。所以你现在已经戒掉赌，然后酒也不喝，然后不玩女人。这个没有答应，色没有了哈，色还没讲好，赌都没有了，色最爱还是会发生的，有可能，爱有可能会发生，可是我不敢保证，但是我尽量避免了。是，我如果说现在碰到。真的，我有碰到如果异性这样子，有点来电，我知道对方对我已经有那个意思了。可是在我环境不许可允许之下，我不能这样子害人家，我都会闪开，自己避开。那你现在如果在美国街头或者新加坡街头迎面走来一个长得跟你一模一样的年轻人的时候，你会承认那是你儿子吗？不会，孩子不会假装没看见吗？不承认，绝对不承认。我这个人呢，绝对不会无缘无故去把麻烦往身上。他今天讲了好多浪子的经典名句哦。反正钱现在已经被太太管住，也不会把钱分给外面的小孩了，所以也没什么好认的，对不对？就一切让他过去。也是这么久了，他也在过他的生活。所以你还蛮喜欢你的过去的人生吗？我觉得要我重来的时候，我想我也应该要走过这一段。那我觉得我像对我的事业上，我比如像我的演戏方面来讲，多多少少都帮助很大。没错，人生历练跟戏是一样。对。